被誉为创党以来最激烈的党选，公正党高职的竞选程序今天提名。获得特赦后，实权领袖安华在这次党选将问鼎党主席一职。他今天没有亲自现身，只透过代表交上提名表格。根据了解，安华的提名人就是他的妻子，同时也是现任党主席的拿督斯里旺阿兹沙，副议人则是策略局主任沈志勤。另外，宣布要角逐党内第二把交椅的原任副主席拉菲兹也同样透过代表呈交提名表格。他随后在推特上传照片，宣布自己完成提名程序，并且这个星期开始就会紧锣密鼓到各州宣传拉票，同时聆听基层的声音。至于三个副主席职位则全面开打，原任副主席之一的蔡天强、安华的女儿努鲁伊莎、原任财政梁自坚等人都提交表格角逐副主席名额。阿兹敏和拉菲兹阵营的派系之争延烧到妇女组，被视为拉菲兹派系的哈尼扎遇到了拉菲兹派系的傅之雅挑战。傅之雅批评现在的妇女组缺乏问责制度，甚至成为党内的应声虫，因此他决定卷土重来，誓言带领妇女组有勇气向党领导层问责。而公青团方面，现任团长同时也是新山国会议员的阿克马以及雪州哥打湖基州议员纳斯万也确定对垒角逐团长一职。值得一提的是，公正党这次党选首次改用电子投票的方式，虽然早前有人对电子投票存疑，但公正党选委会秘书伊斯曼也趁着今天提名日向各界解释电子投票的程序。根据了解，党员只需要输入身份证，再扫描二维码就可以进入系统投票。 NTV7 综合报道。